各位好，欢迎来到云哥的世界，我是云哥。你们知道吗？为什么要拆？有一天晚上睡觉，叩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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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吵起来，然后我就睡醒了，吵醒了，我就要起来看，然后就把它打开来看一看，结果咧有变角角大。变角角大就是安怎，就是伊伫两排啊，上风就是上风上无够，然后 sensor 会感应到大气当中的温度无够，所以伊会继续加强伊的冷度，结到尾就结冰。重点就是风扇，这个鼓风扇顶面有加灰尘机高灰尘，让它鼓风的效率无悬，所以今日今日就要拆掉去洗。我试试看。试看卖哈，家己洗冷气，这个已经弄好了，就是把里面的鼓风机的叶片把它洗一洗，洗好了，它的风量真的比较大，而且它也应该在那个故障应该不会发生的。什么故障？就是它里面会结冰，结冰会出现那个冷排上面会有冷凝的冰块出来，然后到时候会碰到那个风扇鼓风扇，然后就会发生咔咔咔的声音。这个问题，就是你的鼓风机的叶片上面脏了，它送不出风。刚才已经讲过了。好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云哥师姐，下次见。